早上7点25分，早安气象时间，更多资讯我们要来请教玉轩。玉轩早安，早安。想问一下，目前8位台风中心位置跑到哪里去了呢？那哪些地方的雨势已经开始很剧烈了吗？好哦，这个台风8位啊，已经杀到台湾了，来势汹汹，所以呢，大家啊，真的还是要来做好防台准备。它的强度呢，比起昨天晚间来说呢，是稍微减弱一些，但依旧还是中度台风等级。而且呢，观察它的暴风圈还有外围环流是非常宽广的，依旧还是很大颗。所以呢，大家真的是要来提防它所带来的风雨威力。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呢，目前依旧还是这个海陆警齐发的状况哦，可以看到呢，它现在啊，台风中心是位在台北东南东方大约340公里处，以每小时27公里的速度啊，是持续移向西北哦。好，那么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来到350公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来到120公里。那陆警的警报范围有哪些呢？像是啊，这个彰化以北，还有南投东半部马祖呢，都很可能会受到台风的威胁。因此呢，这些地区的观众朋友们要来慎防这个低洼地区可能会出现积淹水的情形。那接下来我们来关心啊，其实呢，这个8位台风它的暴风圈在今天凌晨已经触入了。那接下来的话呢，随着它啊往这个前进之后呢，其实在中午前后呢，这个暴风圈将会笼罩全台湾大概2/3的地区。所以说呢，在今天它可说是最靠近台湾的时候，风雨也会最大的一天。那来到呢，在礼拜天的凌晨，它的暴风圈预估就会来脱离台湾本岛，马祖会晚一些，而它将会持续的往中国大陆来前进。那它的这个强度呢，也会变到轻度台风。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哪些地区已经开始出现雨势了呢？我们来看到呢，累积到今天早上6点半为止啊，其实宜兰县大同乡、新竹县尖石乡、桃园市复兴区、苗栗县泰安乡、新北市乌来区，这个累积雨量都已经破100毫米了。那么当然，在接下来的话呢，这个累积雨量将会越来越多。那今天啊，可说是全台湾都会跟雨神来同行。好，来看到呢，其实在彰化、嘉义、还有台南、花莲、台东、马祖，可能都会下起大雨。另外呢，还有基隆、新竹、云林、高雄、屏东，可能会下豪雨。还有台北、宜兰、南投、嘉义，更可能会下起大豪雨。而雨势最明显的呢，则是落在新北、还有桃园、新竹县、苗栗、台中，可能会下起超大豪雨等级。因此，大家真的要特别提防今天的雨势威力了。主播。玉轩，那刚刚有提到说，今天有一些地区的雨量已经破100毫米，是相当可观。那雨势什么时候才会趋缓呢？好，那么接下来呢，这个雨呀，其实呢还是会继续的下去哦。尤其呢，在今天清晨8点之前呢，北部、东北部要提防大雨。另外的话呢，在中南部地区可能会有一些间歇的降雨。那到了呢8点之后啊，其实北基桃降雨会是最猛烈的地区，而且山区要来慎防超大豪雨。可以看到呢，它甚至是下到发白，代表说呢，这个累积雨量会非常的多，所以呢，山区地区的观众朋友更要来提防落石或是土石流，甚至是坍方的危险。那接下来入夜之后呢，各地的降雨都会减弱了，但是中南部依旧可能会下起短暂雨。到了礼拜天，各地的雨势又更趋缓了，但是环境是吹西南风，所以迎风面的中南部要来留意短暂降雨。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要来特别提醒啊，除了雨，这个风也会是特别有感的。沿海还有空旷地区要来留意强阵风，北部宜兰、屏东内陆可能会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另外呢，桃园以北、北海岸、恒春半岛、兰屿、绿岛、马祖可能会有12级以上的强阵风。而12级以上的强阵风呢，这个威力啊，很可能会把这个树木连根拔起。因此呢，大家啊，还是呢最好不要在外面爬照，待在家里会最安全。好，那么
么最后呢，我们还是要来提醒您啊，就是今天依旧是有巨浪告警的，基隆、新北、宜兰、花莲、台东，在今天沿海啊都很可能会刮起巨浪。所以说呢，大家啊不要看哦，这个台风来了就想要去这个沿海来观浪，这真的是特别的危险。所以说呢，大家还是呢在家做好防台准备，会是最安全的。好，最后呢，天气小叮咛啊，就是呢，今天台风是最接近台湾的一天，所以呢，全台狂风暴雨。好，入夜之后呢，雨势会渐渐趋缓，但明天天气依旧是不稳定，这个雨还是会有一些阵雨出现，大家还是要来多加提防了。以上资讯提供给您。下雨天你会撑伞出门，但遇到这种强风，如果连续吹起像实验室这样的5级风，雨伞真的毫无用处。那穿雨衣有用吗？直接请研究生再升级风速。抱歉哦，我们摄影记者面对7级风也需要扶着墙壁一下下，下一秒雨衣也没用处了。巴威7级暴风半径还来到了380公里，瞬间最大阵风也来到16级。北部地区预估会出现最大12级的风，真的会那么有感吗？台风在海面上生成的时候，它的风速的确有可能到很强，比如说它平均风速可能到15级，那阵风速的确有可能到17级。但是台风一旦接触陆地之后，受到地形的影响，那尤其在我们在都市受到这些建筑物很多建筑物的干扰之后，风速尤其在地面的风速就会急速下降。但是对于我们的建筑物或是我们的一些设施伤害，其实不需要到15级或17级风，其实只要到9级甚至到12级风这个 range， 我们的建筑物本身就可能会受到一些伤害了。我们现在是模拟7级的强阵风，但如果这样的风刮进台北市，遇上了一些高楼，尤其在转角还会再加速。高楼一栋栋盖起来，尤其像这样的楼与楼之间，强风会出现风廊效应。你走到这些大楼之间，大楼转角、桥梁或是捷运站出口，碰上高楼风，这种感觉就会被放大。台风中心如果在现在手指这个位置的话，基本上它的西半侧是会吹比较偏向是西风，西南侧的话是偏西北风，所以西北风刚好台北盆地这边的地形刚好淡水河口刚好是朝这个方向，所以风如果从这个方向灌进来的话，基本上就刚好是大概是在明天的中午过后，然后一直到晚上的这段时间，可能会到9到11级左右的强阵风。那当然更靠近台风中心的北海岸地区，它的风可能会更强，有可能会12级以上。只是台风带来的风速预报是一回事，你站在户外，体感就会更加强烈。巴威发布海陆警报后，双北、竹苗山区4天总雨量预估上看900毫米，平地也可能累积降下700毫米。而这几年听着户外的风呼呼的吹，都很狂，都很强。摊开气象署过往的强风记录，你我有点印象的台风，在台北的测站根本没列上榜。第一名，1962年欧珀台风最大瞬间风速来到每秒49.1公尺，相当于15级风。接着是1977年的维拉，每秒47.7公尺，强度14级。第4名是1962年的艾美，还有1971年的贝斯。这就是教授提到的，现在的大楼根本把强风通通挡住了，你有 feel 的都是风廊效应造成的。比较多灾害的就是另外一个就是屋顶的铁皮屋增建的部分。屋顶铁皮屋增建因为一般都比较简单的搭建，所以它的品质都不是很好，所以固定的也不是很牢靠。所以假如台风大一点的话，这个铁皮屋它就会到处飞。而且真正危险的是那些铁皮屋，还有路树、招牌等等，当初搭建大多都是用最简单的方式，反正可以遮阳就好，但它真的不是万年不坏。政府也在推，就是太阳能板屋顶太阳能板的一个设置，
那这样子的话，就变成说太阳能板它本身的品质也是有年限的，而且它搭架的那个铁件，大家可能又会是以比较低的成本去搭建，可能5年10年之后也会生锈蚀。那所以说，日后大台风来的时候，会额外增加2大风险，就是一个树木的一个枝叶的折落掉落，另外有可能就是太阳能板它的一个品质跟一个锈蚀。因此，蒋万安市长说的放台风假是为了让你有时间准备防台，不是让你去欢唱一整天。结果你家这些不牢靠的易掉落物，可能变成随机伤人的血滴子。TVB 新闻庄启源、朱光宏、谢宜伦台北采访报道。中国大陆官兵划着橡皮艇赶紧前往灾区，虽然大雨停了，但路上泥水深度及腰。广西贵港的这群民众在社区门口焦急等待驰援。在这里被困了多久？3天3夜了。3天3夜了。对，然后现在是什么情况？现在的话，我们没有水，没有电，用的是应急电。因为现在那个水开始很浊了，那个饮用水的嘛那些。这物资也匮乏，都没有办法运进来。中国大陆官兵优先将老弱妇孺平安地运出社区。画面中，这名女子要独自带着家中长辈还有小孩去避难，原来她的丈夫也投入救灾了。爸爸在救人。爸爸在哪里？爸爸在那里。爸爸，嫂子交给我们。你妈对我惹对不利啊！没事。骗我。大哥，先走了啊。加油！画面了。大陆广西是这波洪患的重灾区，浑浊的泥水淹过了1楼，大批民众受困自家中。好，不动啊，对，慢慢下来，对，一个侧身，不是侧身，趴着窗户，好来。指导员，你出来，来，手慢慢放开。才刚解除一场危机，满载物资的救援艇又继续出动，因为远方的一所中学也传出受困群众的呼喊声。吃了没有，妈妈？吃了吗？你吃了吗？是，我有低血糖，还有。你赶紧吃。目前记者正在跟着救援人员乘风破浪抵达现场，将学生全部安全转移。可以看到现场的水位还是比较高的，这个路牌被淹没了很大一部分。路媒记者直击一栋校舍，有大批学生受困。而广西这回为何灾情惨重？原来是台风梅沙带来强降雨，导致上游水库决堤，下游乡镇淹大水。大陆央视制作动画解说，它的蓄水量大约是9300万立方米。画面中红色坐标的位置就是本次水库主坝决堤的地方。可以看到，水库下游连接云表江，沿线分布着云表、马岭、衡州等多个乡镇。洪灾造成下游基础设施损毁严重，洪水造成部分乡镇电线杆毁损，形成了大面积的断电，道路也急需抢通。大陆广西持续灾后重建，而巴威台风却来势汹汹。福建北部、浙江多地阵风的风速可能会接近历史同期记录。福建中北部、浙江南部普遍会有大暴雨、局地特大暴雨。随着巴威步步紧逼，有绝美风情的浙江嵊泗疏散了9000多名旅客。福建霞浦则是有养殖船进港避风，还有渔民赶紧加固网箱。沖縄地方に接近している台風9号。石垣島などでは明日から明後日にかけて住宅が倒壊する恐れもある猛烈な風が吹く見込みです。日本冲绳也感受到了巴威的威力，不少冲绳民众赶紧到超市扫货，因为他们可能面臨4重危機。そうなんですよ。今回の台風勢力が強いということがありましてね、暴風、大雨、高波はもちろんなんですけどもね、あと高潮、これもね要警戒となっていきそうなんです。冲绳的南城市、石垣市还有竹富町已经发布4级风暴潮危险警报，也就是台风的中心低气压加上吹向陆地的风势会使海平面上升，进而发生海水倒灌，可能加重台风带来的灾情。TVB 新闻综合报道。
目前热带东太平洋海温升高，多个国际气候中心预测，今年下半年圣婴现象将持续发展，部分模式预测有机会达到中等至偏强等级。不过，圣婴事件的实际强度及后续演变仍受到海洋与大气交互作用影响，未来数月仍需持续监测与评估。圣婴现象它特殊的地方，它是在我们讲说这个太平洋温暖海温跟比较相对比较冷海温之间的重置，那这个冷暖海水的重置就会造成这个大气的循环的上升区跟下降区的改变。圣婴与反圣婴年的西北太平洋台风生成总数、青台台风总数没有明显差异，主要差别是圣婴年台风生成位置较偏东南，距离台湾与东亚陆地较远，因此在海面上时间较长。若有机会接近台湾，强度可能会较强。圣婴对台湾的影响，每个事件都不太一样了。对，那过去整个来讲的话，就是说我们的春雨呢，可能会比较多一点，然后冬天呢会比较暖一点，那对台风的影响的话，倒是很难讲。那因为台湾有没有受到台风影响，完全看路径的关系。在圣婴发展年的夏季至秋季期间，西北太平洋台风生成位置通常较正常年偏向东南方，距离台湾及东亚陆地较远，因此台风在海面上的发展时间较长。整体而言，较有利于台风增强，使强台出现的比例有偏高的倾向。然而，个别台风是否侵台及其造成的影响，仍需视当时大气环流环境而定。圣婴的发生跟季节是相关的在过去圣婴现象通常到了秋季才会真的确定下来或显现出来。那今年比较特殊，是因为现在在圣婴那个指标区域的海温就突然上升。我讲突然上升，那是真的跟过去比较从来没有发生过。那大概是1个月，大概是在5月底的时候，它突然间很快升温，而且是相当大幅度的增温。世界各国的很多那种气候预报中心做出来结果都是这样，尤其是欧洲的一个中心它预报到未来的2026年呢，这个圣婴会是可能是有史以来最强的圣婴，所以他们叫超级圣婴，甚至是那个破纪录的圣婴的强度。那会持续到明年的至少春天。那整个影响的过程呢，因为整个东太平洋暖海水持续增强，那整个台风生成的位置也会比较与往年来说比较偏东一点。那偏东一点的台风，因为生成位置比较偏东，当它有机会来到台湾附近的时候，它移动的距离其实是比较长的。那这会让这个台风它会长得比较强。那我们台湾也要比较注意，当台风有机会靠近台湾的时候，要注意它的强度是可能会是比较强的一个台风。目前对于圣婴强度的预估是有很多的模式，那也有很多是经验的延伸预测。那不管是哪个模式，现在看起来发展出超强或是超级圣婴的几率都非常的高。圣婴现象不只是海温升高，更牵动全球大气环流。对台湾来说，影响可能包括冬季偏暖、春雨增加，以及台风生成位置偏东，发展时间较长。但每个圣婴年对台湾影响不完全相同。专家提醒，个别台风是否侵台，仍取决于当时环流与路径变化。TVBS 新闻刘立成、陈如环、焦汉文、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